笑怒骂聊台湾，大家一起来抬杠。我是主持人花瓶，我要当主持人，我要当主持人，我要当主持人。你能不要脸，加油，加油！千票数连三倒，国民党立委郑天才就像脱了缰的野马，在一场内乱窜。怒气冲冲把票轨直接丢到座位区，国民党立委更直接坐在投票箱上，不让中选会主委李进勇人事案表决，这让民进党立委越看越火。为了阻挡议事进行，蓝绿两边早早占领立院，肢体冲突免不了。M 字腿想勾住讲台，但女立委陈玉珍还是被拖走，两边大战可能就属她最开心。还没开战前，陈玉珍就先压在立院男神蒋万安身上，后来更是全身侧躺在舞台上。陈玉珍环抱蒋万安，立院攻防很少看到表情这么开心，当然手跟蒋委员的胸口几乎是零距离。可惜快乐时光过得特别快，一个多小时就被绿营强势排除。哎呀，经过这激烈的斗争，咱俩终于把那花瓶给挤走了。来来来来来，重新介绍一下啊！大家好，我是杠头哥。大家好，我是杠瘦妹。哎，咱俩虽然是成功上位了，但是这个国民党的立委还是一个一个的被这个民进党的同事给嫁出去了。这李进勇呢，也顺利的当选了这个中选会的主委。哎，你说我就奇了怪了。这国民党在立法院占多数的时候，这民进党啊总能使出各种的方式把这国民党给赶下台，这反倒轮到国民党自己的时候，他怎么就不行了呢？哎，我觉得可能这民主哈，有时候他就得靠这个胳膊粗跟脸皮厚，他才能赢，懂吧？懂了，就跟咱俩似的。你怎么真是个杠头呢？对呀，这不就来抬杠来了吗？抬杠谁不会？走起！